又有科普大 V 反对黑暗森林法则，还把我挂了。他出视频羞辱我是黑暗森林法则的卫道士，然后嘲讽科幻作家荒诞可笑。视频中槽点多到我都不知道从何开始吐槽起，包括且不限于没看过三体却强行硬喷，没什么高见却强行水时长，没看过原视频就大放厥词，自以为是的尴尬幽默感，疑似 AI 生成的内容等等。我本来对这样的科普大 V 是 respect 的，但是这位竟然专门出了一期视频来羞辱我，我就不得不回应一下。事情来龙去脉有点复杂，有点像电视连续剧了，我简单捋一下：一、刘慈欣在《三体2》中创作了黑暗森林法则这个设定；二、一位科普大佬 A 出了一个视频，2万字爆干货，黑暗森林法则为什么是错的，来反驳这个法则；三、我出了一期视频，为什么这么多人反对《三体》中的黑暗森林法则？他们真的有道理吗？来反驳他的反驳。视频全网播放300多万，还上了热门，很多人认同我的观点，甚至不少粉丝发私信感谢我当了他们的嘴替。四、这位科普大佬 B 出了一期视频来反驳我反驳 A 的反驳，视频播放惨淡，无人在意。光是把这一系列过程说出来，我都觉得有点无聊了。可能会有观众说，不就是一个小说的设定吗？值得这样吵来吵去吗？确实啊，我都在视频里开篇就明确说了，黑暗森林法则不是宇宙的真理，只是一个科幻小说的设定，只是在小说中是逻辑自洽、自圆其说的。但科普大佬 B 显然没看进去，还是用现实逻辑来反驳。怎么说呢？有句话叫不要跟开不起玩笑的人开玩笑，不要跟科普自媒体讲科幻。他的视频挺长的，14分钟，整个视频就2个观点。第一，宇宙很大很大很大，花了8分钟时间罗列了各种数据和比喻来描述宇宙很大，所以黑暗森林法则不成立。这条观点是完全在复读科普大佬 A， 以下简称大佬 A 的观点，没有任何新鲜内容。他甚至讲的还没有人家好，为什么他要复读一遍呢？因为他非常自豪地说，我是没有看过原视频的，所以我不知道原视频的作者有没有把那种震撼的感觉表达出来。有的，兄弟，人家讲的比你震撼，比你逻辑清晰，这就是为什么人家视频100多万播放量，你只有4.5万。一个科普大 V 连基本的调查事情来龙去脉，完整看完一个视频都做不到，这个职业素养属实堪忧。要反驳这条观点，等于完全把我之前的观点复读一遍，也成水时长了，在此我就不赘述了。感兴趣的观众可以看我之前的视频，我现在讲点新鲜的吧。宇宙确实很大很大很大，没有人说宇宙不大，但是不管是我还是他，都承认一个基础，那就是宇宙是有限的，而不是无限的。只要是有限的，就可以用2个字干破防，那就是指数。不太清楚这位科普大 V 有没有学过高中的指数哈。简单举个例子，1982年中国经济总量约2713亿美元，仅为日本的1/4。接下来40年，按年均约9%的速度增长，到2022年，中国经济总量达18.3万亿美元，翻了约67倍，超过日本的4倍。这就是指数增长的惊人威力。我也估计这位作者的格局大概率想象不出来一个领先人类上千、上万甚至上亿年的文明的科技形态。已知宇宙的尺度是半径465亿光年的球体，465亿光年换算成公里是多大？是4.394乘以10的23次方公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天文数字。我就不用像他一样举8分钟的比方来水时长了，简单来说就是单单把这个数字全写出来都能写满一屏幕。但是这么大的数，大家猜猜2的多少次方能超过它呢？只需要2的79次方就能比它大。如果一个科技遥遥领先于人类的外星文明，它的科技发达到超越人类认知，其资源消耗速度也会呈指数级增长。不说每年，就说每10年翻一倍，在仅800年之后，这个资源消耗量也能达到一个超越这个天文数字的倍数。注，这里只是数字大小的比较，不是尺度的比较。如果宇宙中多来几个这样的超级文明，那么有限的宇宙一定是无法提供无限的能源的。所以在三体的小说中，在这样的极限情况下，先进文明就会不加探索的摧毁落后文明，这就是黑暗森林法则的科幻设定基础。这个作者叽里呱啦说了8分钟，就只抛出这么一个毫无含金量的观点，然后他妈竟然还插入了一个广告，我真的气笑了。水时长水出了新高度，我严重怀疑他一开始就只是为了接一期广告，然后强行水了一期14分钟的视频。看完真的是浪费生命，甲方也是挺大度的，怼人的视频也敢赌一把，可惜赌输了。作者的第2个观点，宇宙中资源很多，地球上的资源在宇宙中俯拾皆是，外星文明没有必要跨越天文数字的距离专程来地球抢资源。
这个观点也证明了这个作者完全没有看过《三体》。任何一个只要看过《三体》的人都知道黑暗森林法则的本质不是要去抢资源。《三体》中很明确讲了，只有三体文明这样的落后且离地球很近的文明才会到地球来争夺生存环境，但对于更高级的文明来说根本毫不在乎，就像人不会在意蚂蚁蚁穴里储藏了多少物资，高等文明只会在隐藏自己的前提下采用最省事的方式，不加探索的直接摧毁暴露自身的低等文明。而且这个作者的这个观点也完全复读了科普大佬 A 的观点，查重程度堪比洗稿，拿着一些 AI 生成的数据和文案搁这儿装物理学家呢。他甚至连画面中的 AI 生成水印都懒得去掉，也再次印证了我之前说的科普自媒体的反驳，既体现了他想象力的匮乏，也反向印证了黑暗森林法则在想象力上的优秀。刘慈欣多次对外宣称自己是科幻作家，不是科学家。如果对每一部科幻小说都用现实规则来审视，那所有科幻小说都不用写了。流浪地球描述了推动地球飞走更不合理，电影也不用拍了。赡养人类讲述资本主义发展到极致的恐怖形态，一个人掌握全世界 99% 的财富，在现实中也不可能实现。如果这些设想了极端情况却充满震撼、引人深思的科幻小说都被批判，任何超脱飞扬的想象都被现实的引力拉向地面，那中国科幻产业就真的完蛋了。而这位作者可能还被我的那句果然科普自媒体的视野和格局还是跟科幻作家差远了干破防了，也嘲讽了我科幻作家的身份，还给我扣上了黑暗森林法则的卫道士的帽子。你这在50多年前不得开个批斗会来批斗我呀？虽然他一开头说了自己不好斗、不引战、不人身攻击，但是整个视频里还是充斥着尖酸刻薄、居高临下。我还以为他有什么高见呢，结果段位跟科普大佬 A 都差远了。作者声称后面还会再出几期视频继续反驳我的观点。好家伙，这下整成回合制了。我建议这位兄弟别太魔怔了。上一位挑战作家的科普自媒体某肘子已经人人喊打，全网封杀了。咱们搁这儿争黑暗森林法则，往大了说是韩寒大战某肘子，往小了说是两小儿辩日。刘慈欣自己都不知道还有人为了他吵得不可开交，甚至在《三体3》中，刘慈欣自己还推翻了这个法则。估计很多观众看了都说你们不要再打了啦，这样打是打不死人的。两个同行搁这儿咒术对轰，结果无人在意，播放惨淡，也挺可悲的。在我的视频和他的视频中，分别有2条高赞评论，我觉得说的都挺好。一条是说，要想反驳黑暗森林理论，就要从小说里的逻辑出发，用他自己的逻辑反对他自己，不能用自己的一套逻辑去反对另一套逻辑，不然即使你自己的逻辑很有道理，也没办法从根本上反对黑森逻辑。另一条评论说，三体给我的震撼在于想象力而不是文字本身，它靠设定和逻辑打动人，而不是文学语言的打磨。农场火鸡假设、枪手假设本质上都是反人类中心主义的，提醒我们人类渺小、认知有限。但到了死神永生、黑暗森林，却把人类社会的弱肉强食逻辑套进了整个宇宙，看似否定人类中心，结果还是宇宙版的人类丛林社会。这就是三体的矛盾：恢宏的宇宙图景对狭窄的人类逻辑，它既让人热血，又让人无奈。但正因如此，它才有魅力，让我们同时感受到宇宙的浪漫和人类思维的边界。观众们都很有智慧，眼睛都是雪亮的，审美是在线的，思路也是清晰的。庆幸有这样能够独立思考的观众们，不会被自媒体带节奏。大家可以靠自己的判断，用播放量、点赞量和评论量来进行投票。后面这位作者再出视频反驳，我都能猜到，一定又是那种列数据、打比喻、水时长、插广告的视频。但我看他这期播放量这么惨淡，可能也接不到广子，估计后面也不会好意思再继续了吧。大家觉得我的反驳有道理吗？有道理的话可以点赞转发，让更多人看到这期视频，也请关注我，我是游戏小说家，一个科幻作家和游戏策划，你们的支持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谢谢你们。